欢迎收看6小时的财经快讯。首先这条是 SK Innovation 股价飙升，因有传言称其可能与一家私募附属公司合并，以增强竞争力。该潜在合并可能创建一家资产总额约为106万亿韩元（766亿美元）的能源公司。然而 ，SK Inc. 的散户投资者可能反对该合并，因为他们担心这会减少股息收入。SK Innovation 股价过去1年中已下跌逾 40%。下面这条，西门子因部分组件质量问题，已停止向德国铁路运营商交付新型 ICE 高速列车。西门子发现列车部分地板和侧板的焊接存在问题，专家警告可能存在安全隐患。下面这条，印尼央行维持基准利率不变，专注于稳定卢比汇率，应对压力。尽管卢比跌至4年低点，但央行预计将保持稳定，利用市场工具干预，保持经济增长。接下来这条，荷兰国有电力网络运营商 TenneT 宣布与德国政府出售其德国业务的谈判因预算限制而终止。该交易将有助于德国向可再生能源转型，但由于德国政府的预算问题而无法实现。接下来，挪威央行将维持基准利率在 4.5% 直至年底，比预期时间更长。这是因为经济发展超预期，通胀顽固，挪威克朗因此上涨。下一条，意大利计划加强对加密资产风险的监管，对市场操纵行为处以高额罚款，罚款金额从5000欧元至500万欧元不等。接下来，中国金融巨头呼吁放松数据出口管制，取消跨境信息共享限制，以促进市场稳定。接下来，大型科技股表现优异，令被动投资基金 ETF 受累，因其权重限制和指数在平衡问题。让我们关注 Joby Aviation 获得美国航空监管部门授权，使用其内部软件 Elevate OS 管理飞行员工作量，匹配乘客和飞机，为其空中出租车服务做准备。下一条，周四美股指数开盘上涨，英伟达股价创纪录，助其成为全球市值最高上市公司。接下来，霍尼韦尔以19亿美元收购凯斯系统公司，以加强其航空航天业务。让我们关注英伟达股价上涨，市值超微软，成全球最具价值公司。戴尔和超微受益于特斯拉 AI 需求，股价大涨。英伟达芯片驱动服务器受益 AI 应用激增。最后一条是克罗格第一季度同店销售和利润超预期，得益于通胀导致家庭预算收紧，更多顾客涌向其门店购买低价食品。以上是过去6小时的财经快讯，我们6小时后见。